中市农会甲台中市农业局举办大春节亲子料理的竞赛，有16组的亲子来参加比赛。台中有一家口啊3地人，阿嬷、查囝甲查某孙仔组队来参加，摕到冠军是痛到毋好讲。 听到得奖消息，讲阿嬷欢甲噗噗跳，伊含查囝、查某孙3代做伙组队报名亲子料理比赛，摕到冠军，跟领到7万块加菜金。我女儿呢，她从2岁就开始煮饭，然后到现在7岁，她的厨龄已经是5年了。我们的早餐都是全她负责。由台中市农会和农业局共同推动的大顺量亲子料理比赛，爱用台中市飞机界大豆所叫的豆油。 含鱼市场的新鲜在地农渔产来料理，今年有16组亲子队伍同齐拼关节。其实，在夏天，大豆、黄豆这个部分吃起来都还蛮凉爽的，所以很鼓励夏天大家在这个时间点就是可以多吃。亲子同齐料理，让大家拢学了活动，办了介心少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